大林，Darling, 我想要告诉你，其实我比你爱我更爱你。偶像练习生的大家好，我是来自传奇星的陈立农，我的练习生经历是六个月，在陌生的环境下，我会显得比较害羞，也时常傻笑。如果我遇到我喜欢的人的话，我会不敢与他靠得太近，因为我的身体会像酱一样。 很僵硬，还有啊，如果看到他的话，我不敢以他直视，因为实在太害羞了。跟哥哥姐姐们聊天，我也会很害羞的，不敢和你们侃侃而谈。不过没关系，你们可以搜寻我的微博，名字叫做超级农农，我会很热情的回复你们的讯息的。也希望你们可以喜欢我，支持我，我会用我最热情的心、最活泼的心，触碰你们的心。我向逆时生加油！